好，那题目是这个意思。怎么了？接线在那边。找到了没？应该没错吧？有没有在那里？距离昨天接线我们就哪里？在那边。然后待会再是吗？对啊。没有。第一象限的特色是什么？正正。所以眼睛扫描过去。请问一下，这个算是第一象限吗？不算，因为它在我们有说过 x 轴跟 y 轴都不算是第一象，不在任何一象限。这个概念你还记得的举手。所以这个不要上当哦，这个也不算。这个是正正，所以一定有7。然后呢，出不可能，一定有谁1。好，不对，不能有1，因为它出现谁0，所以一定有 f。好，来看得懂的有惊奇力。好，那第一象限已经结束了，请坐下。好，那如果我是你，我会把谁到谁划掉 ？C 跟谁 ？F 划掉。接下来第二象限，第二象限的特色意义是什么呢？负正。既然是负正，符合条件。负正。好，第二象限结束，看得懂请举手。可以。接下来第三象限，第三象限的特色是什么呢 ？S 为负 ，Y 为负，所以叫做负。所以第三象限一定有序。拍到了。还有没有？没有。第四象限叫做 x 为正 ，y 为负，就叫做正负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既然叫做正负的话，正负 h。好，那在 x 轴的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个07，有没有看到07？那很明显，它应该在什么轴 ？y 轴，所以这个在 y 轴。好，那这个呢？0负1 0，y 为多少？负1，所以在什么轴 ？y 轴。那这个呢？6 0 x 为6 ，y 为0，所以应该在什么轴 ？x 轴。好，眼睛扫描过去 ，I 呢也应该是在 x 轴。所以这一题就是这样子做出来的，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。这题我们就是这样做出来的。在第二象限内判断各点的位置在哪一象限？哎呀，这太简单了。A 跟 B 在第一象限，第二象限。那既然是第二象限的话，它一定是什么符号呢？我看一下，负正。1、2、3、4来负正，它一定是这个符号。所以 A 一定是什么？负 ，B 一定是什么？正。好，哪一个？咱们看一下第一题 ，B 跟负 A。第二小题 ，B 减 A 跟负 A 平方。第三小题 ，AB B 的平方，跟第四小题。A 减5跟 B 加3，这时候呢，比较正统的解法就是你真的按照推理能力来算。那我们先介绍正统的解法，再介绍代入法。好，来，你觉得不需要我介绍代入法的，请举手。代入法，好，那正统的解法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是正，照抄。这个负嘛，负得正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叫做第几象限？第一象限。好，来，这个是正，正的减掉负的，这里又被负得正，所以这里整区一定是什么？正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好，那这个呢？负的平方变成正的，前面又再加一个负号，所以就是什么呢？负的，所以这个叫做正负。x 为正
y 为负，所以第几象限？第四象限。正负相乘就变成负的，正的平方还是正的，所以这第几象限呢？第二象限。A 本身是负的，负的再减5还是负的。B 本身是正的，正的再加3还是正的。所以呢，它是第几象限呢？第 x 为负 y 为正，第二象限。好，这个是比较正统的解法。来按暂停。好，以前我们有人就这样做，有的人是这样做。既然一个是负，一个是正，那还不简单？负1正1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好了 ，A 叫做负1 ，B 叫做正1，所以这一题呢就会变成多少？1正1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也就是 A 你用一个数字带进去 ，B 你认了一个数字，你自己设一个数字带进去，那是不是就可以把这些全部都算出来？你喜欢哪一种方法呢？第一种判别法，就很就事论事判别的，请举手。你喜欢用数字带入的，请举手。好，那这两种方法基本上来讲各有利益。那我介绍的就是一，就是以正式的判别；二，你用数字带进去。好，来可以做笔记。因此这个是正，这个是负。因此我们看看哦，你从这边你就要去判断 A 到底是正还是负 ，B 到底是正还是负。来对比看看。你刚刚你有朝这个方向思考，举手。那很好，如果你有朝这个方向思考，代表你已经学得差不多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如果说你连 A 跟 B 是正的或负的，你都不知道的话，你有办法做题目吗？那目前的提示是这样，有办法判定 A 跟 B 的正负的，请起立。你有这个能耐，请起立。没有的请举手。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来看这里，有两个数字相乘就会变成正的。那我们同时把这两个数字相加，它却是负的。那我们思考看，如果我是你，我会这样想：两个数字相乘会变成负的，只有两种可能，一个叫做什么？正乘以正会变成什么？正，以及负乘以负会变成什么？正，是不是只有这两种可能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思考，两个数字相加要变成负的。如果说假设我们是第一个可能的话，你认为可能吗？两个数字相加可能会出现负的吗？好，到这里听得懂的请举手。林俊逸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？去洗脸。有本事晚睡，就要有本事早起。这我爸爸昨天这样跟你讲，他觉得这小子很好玩，一直赖着我，就要叫我陪他玩。那时候呢，我就跟他讲，你明天要上课哦，有本事早睡觉，有本事早起。就他今天早上说他想要赖床，他想要赖账。再送你一句话：有本事晚睡，隔一天就要有本事精神好。好，那也就剩下第二个可能，负乘以负，因为负乘以负也会变成正的，而负号加负号一定还是什么号？负号，所以 A 一定是怎么样？负的 ，B 也一定是怎么样？负的。你要先做这样的判断，所以这一题的关键点就是在这里而已。你如果一开始你就不会这样判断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这题一定是错。那你如果一开始就会这样判断的话，你这一题对的几率很大。请诚实，你一开始就像老师这样有这样思考的机器，那恭喜你们，你们的对的几率很大。请坐下。那如果说这一题的关键点就在这边，这样子听得懂的请举手，听得懂就抄回去，听不太懂的请举手。好，听不太懂的，那代表说你对于正负号你还不太了解。那我们用一个思考，两个数字相乘会变成正的，那一定是什么意思？我们随便用个数字，假设 A 是2，B 叫做3，2乘以3会等于多少？6。你也可以负2乘以负3，会等于多少？也会等于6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然而2加3一定等于多少？6，一定是正的。那负2加上负3会等于负5，一定是负的。
用数字来思考就会的心情。你要养成，就算没有用数字，你也会思考。所以这两种例子都要抄回去。数字只是帮我们过渡到不用数字思考，这样知道吗？来，都抄回去吧，请坐下。这种题目的正容易很高哦。有时候老师并没感谢你们，因为我暑假有过来上课的原因，所以我暑假已经瘦了大概10公斤了。老师，你不要去泰国。不是泰国，这是去67页。好，67页，请你们先起立，把上面的先看一看，好不好？恢复一下印象，把上面的文字叙述看一看。我们接下来要讲题目。你们有一个国3的学姐，昨天在FB上面讲说啊，谁能教我那个焦点的坐标啊？如何求焦点的坐标啊？那2元一次方程式2条线的焦点坐标组成，就是解严厉的公式。假设有一个点叫做 A 负跟 B 3跟1 C， 这3个点都在一条直线上。这条直线叫做 x 减 4y 等于9。他要叫你求 ABC。我跟你们说，你这种题目呢会出现几种可能。第一种可能，来笨蛋1号要出现。笨蛋1号他会怎么做，知道吗？他会想说，他会把这个看到，他意思就是说，这3个点都会怎么样，在这条直线上。好，这样听得懂请举手。于是笨蛋1号就想说，他给我方程式，老师有说过要先把直线画出来，于是他就开始怎么样？要画直线 x 跟 y。那我们国小知道任意2点可以联合成什么直线，他还蛮聪明的哦。他就说好吧，当我 x 为0的时候 ，y 就叫做9除以4，而且是负号。当我 y 为0的时候 ，x 叫做多少？9。于是他就真的开始画图了。好，我把他真的图画在这里，这是笨蛋1号的做法。好吧 ，x 为0 ，y 为428吗？再多一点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这一点 ，x 为0 ，y 为9/4，负9/4。当 y 为0的时候 ，x 为9；当 y 为0的时候，哇 ，x 为9，在这边。于是他就画了一条方程式，这条方程式叫做 x 减 4y 等于9。然后呢，接下来他才开始算。接下来他怎么算？我待会会把他所有的算法先弄出来。那我会解释他为什么叫做笨蛋1号。你觉得他目前的推理应该都完全正确的，请举手。他先把图形画出来嘛。好，接下来题目不是说有3点都会在里面吗？于是他就想，3点既然在上面，所以第一点带入第一个式子，所以一定是 x 用 a 来带 ，y 用负5来带，所以 a 减掉4，y 用多少来带呢？负5等于9，所以 a 来看这里，负得什么？正加20等于9，所以 a 等于负11，这答案一定对。b 呢 ？b 带进来，那就是 b 减4乘以3等于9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 b 一定等于4312，丢过去就变成21，这个答案也一定对。接下来 c 带进去，这个第3点带进去，1减4乘以 c 等于9。对调，所以呢，1减9等于负8，负8等于4c，
所以 c 等于多少呢？负2。这个答案也一定对。很明显的，他这题他目前做对了，可是我却说他是笨蛋1号。有谁能说他笨在什么地方？他的整个思考流程全部都对，可是他绝对是笨蛋。有谁能说出为什么他笨？不是单位的问题耶，绝对不是单位。他单位他也会写对，我们这样只是在说运算，他最后单位也对。那我说这个笨蛋1号是指我以前我小时候我的思考流程是这样，他真的很笨，请讲讲看。答对了，你很聪明，你很适合读书。他多此一举，听得懂的请起立。为什么说多此一举？他直接一开始就把它带入这个式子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，那为什么这个笨蛋1号他为什么一开始不敢带入式子呢？因为他一定想说一定要做得很精准。那像这一题比较聪明的人的解法是这个样子，来，请坐下。听好，比较聪明的人的解法，我用白色来显示。他随便画一条线，他说这一条线就叫做 x 减 4y 等于9。听得懂我的意思的请举手。那他可能这条线他也可能画成这个样子 ，x 减 4y 等于9。也就是说，他先随便画一条线，假设的一条线。然后呢，因为3个点都必须要在线上，所以他在线上就随便打3个点。这样听得懂的人请起立。这就是比较聪明的人的做法。真的很笨的人，是不是真的把那条线画出来？那甚至于有时候画到一半，这里还会计算错误，然后就卡在那边，怎么办？线画不出来，所以就不会做了。所以请你们做笔记，把笨的人的想法也写下去，这样知道吗？用你的话写下去，请坐下。因为我不知道说我这样讲的话，你们能不能听得懂？我讲的是我小时候我的错误的观念，这样知道吗？最快很准的方法就是怎么样？先随便画一条线，假设它就是这条线，这样是不是快多了？好，按暂停。然后呢，要画一点 P， 那不小心被图污染了，直线与 L 的交点叫做2跟0 ，P 点跟 Y 的坐标是多少？那像这种题目的话，不要以为它很难。二话不说，先画什么？先画什么？二话不说，先画什么？好，那他做图右图嘛，好吧？既然是图右图，有一条线叫做 L， 叫做5x 减2y 等于，糟糕，被图污了。然而 P 在这里叫做1，这里也被污染了。另外有一点是正常的，叫做2跟0。他要你求谁的坐标呢？哦，对不起，这里我弄错了。他叫你求谁的坐标 ？P 点的坐标。来，我们按暂停一下。OK 的，请坐下。思考一下，往后。OK， 你不要坐下。这里是被盖住的，这里被盖住，所以这里应该要等于这里。那老师，你算出来怎么不一样？你刚刚有起这个疑惑的人，请举手。笨蛋，给你的答案叫笨蛋。例如说。我这里有一堆数字，2、7、9、8，好了，我把它盖住，8被盖住了，7也被盖住了。这两个数字被盖住了，你能不能说老师他都是被 A4 的纸盖住了，所以这两个 A4 的纸掀开答案就会一样？所以我刚刚骂你们笨蛋，知道意思的人请。他被盖住了，没错，他被盖住了，没错。那谁说盖住的答案就会一样？那谁规定的？老师，他盖住了不是未知数，不是长得很像？长得很像，难道一样？这两张长得很像不像？有一样吗？没有，老师不要诡辩。那个100元大钞每张都长得一样，都一样，都可以勾啊。长得一样，用起来不一样。有的是真钞，有的是不。
题外话，让你们选择。这小男生才能选择的。第一个你们长大之后呢，你想要热心服务国家，所以有2个职务让你选。第一个是检调单位的那个检调长，让你当。第2个是情报局的局长。来，小男生2选1，你要选哪一个？来，要选那个检调单位的检调长的亲戚力，按暂停好。都在这个图形上求 A、B、C、D 的值，有策略的人请起立，分别把这4个点怎么样带进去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听得懂的请起立。第2题，有一条公路叫做 x 减，请坐下 ，x 减4y等于9。小智在这个地方往南走3个单位就遇到皮卡丘，请问一下，必须往西走几个单位才能够回到公路上？来，这一题立刻拿出纸做看，按暂停。来看这里，老师随便画一条线，叫做 x 减4y等于9，没错吧？小智在这边叫做 E 跟 B， 他往南走3个单位就抓到皮卡丘了，看得懂请举手。他往南边走3个单位嘛，那既然往南边走3个单位，这里的坐标一定是多少？1跟1减3，这样的问题。那我二话不说，我先把 E 跟 B 这一点带进去 ，E 跟 B 带进这原本的方程式，就会得到 B 叫做多少？-2。B 既然叫做-2，换句话说，这一点的坐标应该是多少呢？1-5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没错吧？好喽，那这里叫做1跟-5，那未来它还要再往左右移动嘛？不管往左或往右，那不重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假设它未来移动了。移动了之后，未来又回到公路上了，对不对？听得懂请举手。未来它又回到公路上了，那回到公路上这一点的位置，很明显它的 y 轴一定是多少？-5。听得懂请举手。它的 x 轴这时候我不知道，没错吧？是不是又是一个算式？可是它们都同样的在这个算式，都同样在这一条的直线上，所以我把这一个点又带回原本的算式。经过计算 a 等于多少？-11。那既然 a 等于-11，也就是这一点的坐标，真正的坐标叫做-11跟-5。那我们从这里必须要走到哪里？-11。从走到-11，请问一下会经过几个单位？12个单位，所以叫做12个单位。这是老师刚刚脑袋的想法。来，你大概能够了解老师在脑袋在想什么的人，请起立。起立的人，好好的看一看。所以像画这种图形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老师画错了也没关系，对不对？请坐下。那大部分的学生敢随便画一条线，就叫他说 x 减4y等于9吗？敢还是不敢？不敢。所以老师现在示范的是全校前10名的人，他们敢做这个动作，设一条线就是 x 减4y等于9，不管他画对还画错都可以做。来，这个概念你有吸收进去的，请举手。全校前10名的人是这样子做的哦。那你说老师，我可不可以设一条线？线我可不可以画成这个样子呢 ？x 减4y等于9，可不可以呢？可以，因为没有人规定你线怎么画。那会不会影响最后的答案呢？不会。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来把想法记录起来。这个坐标先找出来再说。那找出来之后，接下来就移动到这里，那是不是新的一个点？那新的一个点，我看看这一点的坐标嘛。那目前坐标我知道的是这个样子。那换句话说，这个已经是知道了，只剩下这里还不知道了。那我只要把这一个点再带回原本的式子，是不是就可以知道 A 了？那当我知道 A 了之后呢，就是它的这一点的坐标也知道，它原本的坐标是这里，但明显的从1走到哪里？-11，它不是12吗？我以前国中时候想法就是这样。听得懂的请举手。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孩子他是一步一步？有没有发现？他会知道这一个之后就可以知道谁这一个，他知道这一个之后再跟第一个做对比，是不是答案就出来？